今天是厨房改造的第五天，也是超级累的一天。早上的时候还是砖墙，到下午就已经全部粉完了。因为是老房子，尤其是这种砖墙，表面参差不齐，所以说磨起灰来也是特别的麻烦。早上小改了一下进水管，因为阀门的问题还耽误了不少时间。给大家提个小建议，买这种水管件的话一定要买好的，后期都要预埋，所以说千万不能图便宜。实话实说，老房子真的是问题很多，进水管都要重新开动，还有油烟机的出风口，这几天基本上都是这么忙，一家人一起亲自动手，也没有请工人，确实是省钱了，但是却把一家人整得都挺累的，毕竟都不是专业干这一行的。历时五天终于可以粉墙了，这节奏确实慢了一点。以前总觉得装修房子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，但是实际情况每天都会出很多小问题，从一开始铲墙皮，然后做水电预埋，就这样一步一步从无到有。虽然说每天都很累吧，但是看到这老房子一天天的在变化，感觉这一切还是挺值得的。今天已经把墙全部粉完了，预计明天吧，明天做柜台的底部，窗户也要改，下午已经找人预定了，明天做柜台的底部，水管预埋，然后就开始贴砖。理论上讲，贴砖应该是一个大项目了，一家人都是新手，说白了就是一个小白，真不知道这最后能贴出什么效果来。你要说预埋个水管，改个水电是没什么问题，这贴砖啊真的是一项技术活。实话实说，到现在也没商量好到底是先贴墙砖还是先贴地砖呢，有没有懂行的朋友帮忙指导一下，感谢各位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的关注，喜欢我的视频点个赞。